日本长片仔的演奏家高桥紫薇，捌到过世界小姐日本区的第2名。伊讲伊真想要来台湾住，所以台南市长黄伟哲专工去甲邀请来做台南市的亲善大赛。早起的记者会，高桥紫薇穿着洋装来分片仔，真有气质。伊讲伊上爱食的就是台南的山药。 穿一领短洋装，有气质，阁高雅，得到世界小姐日本区第2名的长片仔演奏家高桥紫薇，在记者会上演奏，带开观众真专注。华视新闻在去年就捌专访过伊，当时伊非常热情的表示介意台湾。 黄伟哲当选台南市长了后，邀请伊来担任亲善大赛。台南産的芒果本当に大好き，我最喜欢台南的芒果。伊上喜欢、上爱就是台南的山药，伊嘛计划要安怎来推广台南的美好。在台南的外籍观光客中，日本的旅客也占相当重要的位置，所以双边的经济、贸易、文化、观光的交流是络绎不绝的。市长非常感谢高桥紫薇为台南代言，伊嘛相信会当为台南带来更较好的观光效益。